下一轮的美洲贸易谈判下周在华府再度展开，分两部分进行。10月7号至8号是基础性谈判，10号至11号为高级别会谈。美国总统川普周五离开白宫前表示，美中目前处在可能达成协议的阶段，但前提是对美国有利，否则不签。白宫首席经济顾问库德洛表示，美方乐意回到今年五月双方接近达成协议时的基础。Right now we're in a very important stage in terms of possibly making a deal.美国总统川普强调，这是一项艰巨的协议，而且如果不是100%，美方也不会接受。美中贸易协议有多艰巨？因为美中之间还要解决七大贸易问题，包括窃盗美商智慧财产权、强制美商技术转让、以骇客窃取美国商业机密、对美国低价倾销大量商品让美商破产、中共对国有企业补贴问题并操纵人民币汇率、最后中共还有向美国走私芬太尼的问题。川普再次强调，中方希望达成协议，因为美国失业率来到50年来的最低点。然而，在中国的经济却是一场灾难，已经有300万人失业，供应链也是一团糟。这些公司正在迁往包括美国在内的其他国家。白宫首席经济顾问科德洛接受彭博社采访时指出，这次会谈所有东西都会被摆在桌面上，而且美方也乐于回到今年五月的谈判进展。Everything's on the table. We'd love to go back.To where we were in May, where we were a lot closer. 科德洛补充，中方开始向美国购买农产品，这是一个好兆头。他也不排除接下来的谈判可能会有一些积极的惊喜。不过，科德洛不愿预测10月15号美国是否会真的提高关税。他认为这是川普总统的决定。另外，如果中方调查民主党总统候选人拜登是否有助于达成美中贸易协议，川普则表示这完全是分开的两件事情。新唐人亚太电视江子阳编译。